昨天完全都没有人联络。魏大上首班撤侨班机，14岁，携有病男童，至今仍与母亲滞留武汉。焦急的父亲仍等待陆委会海基会音讯。最近传出第二批405人名单竟然没排上，急需用药的男童。对，我是想晚点再跟海陆委。这两个部位联络看看。那他现在在那边的药都已经用完了吗？还可以维持到2月8号。就是没有药的话，那边有办法买得到吗？买不到。对，主要是看海基会陆委会那边，他们实际上要怎么去确认这个名单的问题。海基会收到的第二批名单正是由徐正文自行搜集会诊提供。从对话记录中，徐正文先是询问同仁是否有携有病患者，对方回复备注中没看到。随后徐正文对外宣布405人并没有携有病童，并且将这份名单递交给台协与海基会。但对此陆委会再度强调，台方也有建议名单，一切与陆方官方讨论后为准。第一批的这个旅客名单的主控权使用的班机是陆方所提供的，当然第一批返台并未遵循我方名单的优先性的要求，也引发社会的批评，所以我们希望对方这个飞机起飞至少一天的以前呢，应该把名单送给我们。不过现实层面，截至目前为止，陆委会与大陆沟通管道始终闭锁，审台办已读不回。即便陆委会将携有病男童建议为优先名单，能否如实排入，最终决定权仍在对岸手中。究竟为何携有病童未在徐正文405人名单内？他坦言，真正管道还包括海基会与大陆台办。而据掌握，海基会已在6号晚间向男童母亲索取护照等相关资料。是否纳入了未见光的名单之内，我方完全无法掌握，真正问题仍卡在两岸沟通管道冰封。谢谢主持人张宇轩台报道。